火鸡乐团一首《晚安台湾》让总统府前的歌迷为之疯狂。府前广场的总统府音乐会开放民众自由入场，最前排摇滚区早就挤满，总统蔡英文也坐在台下。 烟火气不仅是压轴，更带起音乐会最高潮。而稍早还有李英宏高唱《哇滴滴隆》，超洗脑唱腔。不仅有年轻人最爱的流行歌，还有波比歌手王彩华的经典老歌。 王彩华搭配国防部义工队劲歌热舞，精彩演出，资深演艺圈大哥大蔡振南更带来充满故事性的浑厚嗓音。 府前音乐会一系列安排毫无冷场，歌迷听得开心，更不忘转身举起手中的牌子为蔡总统加油。尤其党内初选传出蔡总统无法接受初选过程，得与自己的行政院长，也就是赖清德做政策辩论。 大声加油，挺辣台妹！即便府方第一时间否认消息，光看台下支持者热情，也让蔡总统寻求连任更加坚定。3立新闻黄大丰、陈彦豪台北采访报道。